欢迎来到已开发开发基础系列课程，我是 David 老师。那么在上一小节呢，我们完成了在 Node.js 当中通过 contract 来去在 Node.js 中去发布一个合约那么在本小节呢，我们来去做一个什么呢？发布自己的数字货币发布自己的数字货币。好的。那么这次呢，我们要用到一个新的东西，叫做 unbox 那这个 unbox 是个什么东西呢？俗话说得好unbox 是个筐，什么都可以往里装，是吧？它呢整合了很多其他的框架，比如说 React Webpack、Redux 等等。好的，那下面呢，我们就使用它们来去快速的创建一个 React 的项目。好的，首先呢，我们还是去新建一个文件夹。好，进入到桌面，我们去创建一个文件夹那这个我就叫做什么呢 ？Metcoin。好 ，cd 到我们的 Metcoin 当中，然后呢，使用 travel 来创建一个工程。那么这时候创建的时候我们加上什么呢 ？unbox react 这次我们就创建一个 react 的一个项目。Travel unbox unbox 它本身意思是拆箱的意思拆箱，拆开的开，箱子的箱拆箱的意思。好的，我们的项目创建好了。创建好项目之后呢，我们来测试一下。好，首先我们来去启动我们的控制台那控制台呢，我们之前启动过一个那我还是把它给重启一下。好，重启一下。好，这里我们用的是 Truffle Develop 那么它的端口记得是9545。好，然后呢，我们把刚才我们创建好项目的在编辑里打开。好，我们来看一下，打开 APP 的 JS Utils Utils 它现在 Utils 里面有一个 get web 3在这里呢来获取 web 3，那么它现在端口用的就是这个9545好的，没有问题。好了，然后呢，我们启动我们的启动我们的前端这个使用 React 创建的项目。还是呢，首先呢进行一个编译和移植Truffle compile。好，然后呢移植。好的，现在移植的出现一些问题cannot determine current network 现在连不上我们当前的这个网络。那是因为什么呢？我们还没有去配置我们的 config。好的，打开我们的 config.js 这里还没有进行网络的配置。好，那我们把之前的这个配置拿过来。好的，然后呢把它复制到我们的 Metcoin 的 traffic.js 里9545。好的，然后呢我们再来去启动一下我们的这个项目 Truffle Migrate， 先把它发布到我们的这个区块链上。 OK， 现在已经发布完成了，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去把它给启动起来那么启动呢，我们直接在命令行执行这个 npm start 就可以了那么因为我们这里使用 React 创建的项目所以这里呢对 React 不了解同学呢去对 React 需要去进行一个了解好，我们打开 package.json， 可以看到它里面的有一个 start 那么在这里呢，它通过脚本去执行这个 start.js 这样把这个项目进行一个启动起来。好的，那我们来直接执行 npm start。
好的，然后呢，它会在浏览器呢去启动一个三星的端口。好，那我们稍等一下可以看到呢，现在呢，在这个页面提示出现一个什么呢？如果我们的这个合约编译和部署完之后呢，在下面这个 value 呢会出现一个5，但是现在出现一个0那么现在是什么问题呢？好的，打开控制台，我们来看一下，刷新。这里出现一个零，那么出现零是什么原因呢？我们打开这个，它是在我们的 APPGS 第59行。好的，打开我们的 APPGS 第59行。那么它在这里第59行。那么显示我们的这个值。显示我们这个 state 的这个 storage value，我们这 storage value 呢，默认呢它会显示一个5，它这里设置一个5，但是现在并没有出现这个5，是因为什么呢？说明什么呢？说明我们这里没有执行到，是不是？这里没有执行到那么这里出现什么问题呢？其实呢，大家打开这个 get web 3，get web 3，然后呢？其实呢，就是因为什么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获取 Web 3的时候，那么刚开始它会进入这个 if 里，进入 if 里也就是说使用了浏览器默认的浏览 Windows 对象里的这个 Web 3，而没有下面的去新创建我们使用的我们自己这个刚才启动的这个 Truffle Developer 没有使用这个我们新创建的这个 Provider，所以呢，我们不要让它去进入到 if，而是直接进入到 else，怎么办呢？那很容易是吧？只要这个 Web 3不等于 Undefined，它会进入，那我让它等于 Undefined 就可以了。所以呢，我们可以把这个Web 3给它删除掉我们直接 delete window 第二 Web 3把这个 Web 3对象呢从 window 对象中给它删除掉这样呢它就会进入到我们的 else 当中，然后呢去 new 一个 Web 3对象出来。好的，然后我们看浏览器现在已经出现5了。这样呢就会使用我们去新建的这个 Web 3对象新建的 Web 3对象这里需要大家去注意一下删除掉浏览器默认的这个 Web 3其实呢，如果大家想简单一点那么这个文件可以不用，是不是？可以不用这个文件我们直接这个return 一个这个文件就可以了，直接导出。你看在这里我们是用 module 的 export 是吧？export default 这里使用 ES6 的进行一个导出的。那我们这里可以直接导出一个直接导出这一句话就可以了，直接把它导出就可以了那么其他就可以不用写了就像我们在上两节小节当中讲过的。好的，然后呢，我们往下看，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创建自己的这个代币了。创建我们自己的这个货币。好的，然后我们去 contracts 目录下面呢，去新建一个文件，新建一个这个 Metacoin 的文件。好，在我们的这个 contracts 目录下面，新建一个Metacoin 点 SOL。好，那么这个代币的代码呢？合约代码我直接把这个拷贝过来，然后给大家讲解一下。好的，我们这儿新建一个 Bitcoin。那么首先我们创建一个 Bitcoin 的合约。然后呢，我们在 balance 里是一个映射，通过一个地址映射一个这个地址对应的一个余额。然后呢，我们在 Metacoin 构造函数里进行一个初始化，我们设置了一共有值多少呀？个十百千万十万是吧？一共是50万个以太币，也就是在我们这个系统当中呢，一共是有50万个以太币那么这个数量你可以自己去修改。下面呢是一个 Setcoin 的方法那么这个方法就是用来做转账的这个操作，可以看到它传入一个地址。
啊，receiver 的地址啊，这个就是你要转给哪个地址，receiver 啊。那么这里不需要写我们转出的地址，因为呢可以直接通过这个 MSG 的 sender 啊获取到这个转出的地址啊。然后第二个参数是一个转账的金额啊，最后呢返回一个是否转账成功。好的，然后呢，if 是吧？判断啊，if 这个你的这个 MSC sender 是你啊，是你这个合约发起人啊，合约调用人的他的一个地址啊。那么 balances 传入地址就得到什么呢？得到它的一个余额。如果你的余额呢小于你要转账的余额，那么 return false 是吧？就不能转账。比如说你要给别人转啊十个以太币，结果你只有九个以太币，那么你这是不能转成功的，对吧？你是不能够转的。所以呢，我们这里 return 一个 false。好，然后呢，否则那么你是满足这个条件的，那么我们就把这个发送者的这个 MSG sender 是吧，他的这个以太币呢减去这个金额啊，那么接收者呢加上这个 amount 金额，然后最后返回一个 true 啊，那这是发送以太币啊，这发送这个以太币转账的功能啊，接下来是一个 get balance，那么这个就是用来获取余额的一个方法。那么在这里，我们直接根据你传进的地址返回你的这个金额就可以了啊，balances，那么它的这个地址返回它的一个余额。好的，这样呢，我们就写好了一个写好一个这个合约的最基本的一个和这个代币的合约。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合约呢在我们的配置文件里进行一个配置，在 deployed contracts 里呢。这里默认已经有一个合约的，那么把它呢，把我们刚才写的这个 Metacoin 呢也给加载进来，这里改成我们的 Metacoin，改成我们的 Metacoin，好，然后呢，再把我们这个 Metacoin 进行一个部署。好的，好，这样我们的合约文件就编写好了编写好我们的合约，然后呢，我们来进行一个合约的编译和部署。好，我们再开启一个窗口。好的，然后进入到我们的项目当中。好，然后呢，我们把我们的这个启动我们这个控制台Truffle Console。启动我们的这个 Truffle 控制台。好的，现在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合约进行一个编译编译的话，我们这里在控制台之内呢，直接执行什么呢？执行 compile 就可以了。好，直接执行 compile，对我们的合约进行一个编译编译完之后，我们看看有没有错误那么它现在是有一些这个警告，那没有关系，warning，一共是几个警告没有关系。好，编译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对它进行一个移植migrate，移植。好，可以看到 using network development。好的，现在我们就已经把我们的合约呢发布到我们的以太网络上了。然后呢，接下来进行一个什么呢？合约的一个部署好了，我们先定一个变量，用来保存我们的合约那么 metcoin 点 deployed 部署完之后呢，拿到它的这个实例 contract 那么就等于首先是这个 instance 那么在这里呢，我们拿到我们这个合约的什么实例。现在是不是有些错误啊？我们重新进行一个编译和移植，compile，然后我们进行一个移植，然后呢，我们再来进行一个部署，let contract，那么 metcoin，
Mint Coin。好的，我们重新进行一个编译和移植啊，然后呢，我们再来 construct Mint Coin deployed。点 zin 啊，在这里拿到它的一个实例。好，那么现在我们的合约已经部署成功了啊。合约部署成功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转账操作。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Coinbase 的余额啊，我们调用一下 contract。get balance 啊，那这里我们使用这个 call 啊，使用 call，然后传入我们这个某一个账户的啊，比如说传入我们的什么呢？传入我们的 Coinbase，传入我们的这个 Coinbase Web 3点 ETH 点 Coinbase 啊，可以看到有五。10万个币啊，有50万个以太币。好，然后呢，我们可以进行一个转账的操作。好，转账呢，我们已经写好一个 send coin 的这么一个方法啊。那么首先我们来查看一下所有的账户吧。Web 3点 ETH 点 accounts 啊，这是我们所有账户。好的，现在我们通过转账。第一个账户向第二个账户进行一个转账，那么我第二个账户里面有多少金额的以太币呢？我们来看一下，contract 点 get balance，好，把第二个账户的地址我们给它传入进去，可以看到它还没有任何的以太币啊，是零。好，下面我们就进行一个转账的操作，那么转账呢，我们就使用。send coin 的方法，send coin 啊，那么它需要传入一个转账的接收的地址和你转账的一个金额啊，那比如说这里我们写一个十，OK，那么这样就完成一个转账的操作。转完之后呢，我们再来查看一下它的余额，啊，可以看，那么现在它就有10个以太币了。好了，这样呢，我们就完成了一个代币的创建一个代币以及完成转账的操作。好，那么下一小节呢，我们来去使用 React 创建一个可视化的界面，在这个界面当中呢，我们来完成这个转账的操作。好的，那么谢谢大家收看。